好，首先你把你的 Xcode 打开来。好，那我们先建一个简单的 UI 的画面。Xcode 在这边。好，一样就建一个新的专案。那这边就不选这个 macOS 了，我们就选 iOS 的这个 application。好，那这 application 这边呢，请你选这个 single view 的 application。好，选完之后呢，按下下一步。那这里啊，有一个这个几个属性哦，这一个地方你就先简单的先取一下你的。好，其中第一个我们是简单的翻译嘛，所以我们就取叫做 example。好，然后呢 ，device 的这个 family 啊，你看你要做 iPhone 还是 iPS 两种资源的，那两个都资源的话，就会两个不同的 view。那我们先简单，我们先用 iPhone， 好，就是单一个的，先跟大家讲。然后这边有一个 use storyboard， 这个是 iOS 5以上才有的功能。如果你把这个打开啊，你发布的东西就只有 iOS 5以上才能用。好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先不把这个打勾。好，那这个我们之后再讲。这个 storyboard 呢，是它依照流程的方式让你去画 UI， 就是我第一个画面，好，按下哪一个按钮会跳到哪一个画面，它是用流程的方式让你直接去拖拉去完成，这个会比较方便。可是如果是用 iOS 4的人就没办法用。好，就是这个呢，请把这个打勾取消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自动释放记忆体的这个把它打开来，好，就是 UARC 把它打开。好，就是说下面三个呢，我们只勾中间这一个。好，确定完之后呢，我们按下一步，那它就会帮我们建一个专案起来。那这里的话，我放桌面。然后按下建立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有几个档案哦。第一个是 APP 的 delegate 程这个地方，这个是这个程式一起来所触发的程式的地方。那我们所建立的画面呢，在这边有一个 view controller 点 SID， 好，请你点一下这个 view controller 点 SID。那你会看到你的 UI 在右边这边。好，都看到吗？那我们就先简单的练习一下第一个哦。那这地方第一个呢，我们就是拉一个 label 跟两个 button 上来。好，你可以看一下课本的24-5页这边。好，那它的工具箱在，如果你没有看到右边这个地方啊，请你在画面的右上角这边有一个这一个 utility 的这个选项，把它打开来，那你就可以看得到了。好，那所以呢，首先先拉一个 label 到画面上，然后呢，我们拉两个 button 到画面上来。好，那你拉上来之后呢，我们先看一下 label 这边有一些属性啊。好，这些属性里面有一些你的文字的字型。好，上面这边有六个，好，那这个分别会依照它的不同属性做切换。那请你点到这一个 show attribute 的这一个地方，就是中间的这一个类似指标的图示，你可以把它的属性打开来。好，那这个名称呢？好，我们一样啊，就是拿一个 hello。中间这边点下去，你可以按它的文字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有这些文字的对齐方式啊，还有字型大小，你可以自己去调整一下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你可以去改变你的字型。好，比如说你要把它改成粗体，好，那字型的大小。
好，你可以去调整。好，那调整完之后呢，接下来就是有两个 button 嘛，那这个呢你可以自己取一下名，你可以直接点两下可以直接改名字哦。好，比如说我们到课本这边就是有 A 跟 B 两个。好，那这样子呢就基本上就完成了我们的 UI 的设置。